去，网线都拔了，你怎么还能玩游戏？老马，凭你的智慧，我很难跟你解释呀。Excel 2000作为学生电脑课上必备的办公软件之一，正经学生肯定瞅都不会瞅一眼。但如果我跟你说，这个办公软件其实是款游戏，你会相信吗？首先打开一个新的表格，直接另存为 WEB 页面，在弹出的窗口中选择工作表以及添加交互，保存生成一个名为 PAG 的页面，直接用默认的 IE 浏览器打开，然后找到表格中的 T2000 行，使用 Tab 键将光标定位到 WC 列，再按住 Ctrl Alt Shift 的组合键的同时，点击左上角的 Office 图标，最后真正的 Excel 它出现了，一款不仅能开火射机，甚至还能放油漂移的赛车游戏呈现在了眼前，上课时偷偷来上一把，简直不要太爽，你说对吧老妈？阿全，听说你上课玩游戏被抓了。老妈，你听我解释呀。如果你上过学校的电脑课，那谷歌这个端网页面你一定不会陌生。但你知道吗？这个页面它竟然是块跑酷游戏。当你点击页面上的小恐龙时，游戏就会被触发。你可以操控恐龙躲避障碍物来拿高分，并且只要你端网时间够长，小恐龙就可以一直跑下去。因为据内部人员透露，这游戏跑到终点需要1700万年。但后来有网友发现，只要在恐龙死亡的瞬间按下 F12，并输入这行代码，就可以开启无敌模式，一切障碍物形同虚设。可就当我准备这样向终点发起冲锋时，更可怕的事情发生了。海贼王隐藏最深的彩蛋你知道吗？ One Piece 作为海贼王中最神秘的存在，它不仅是路飞成为海贼王的终极目标，也是困扰了海迷20多年的世纪难题。但其实在动画大概70话左右的时候， One Piece 就已经出现过了。仔细观察会发现，在娜美找小花园资料时，一本叫 One Piece 的书出现在了他的左手边，所以如果娜美再细心一点，路飞大概就能早早知道世界的终极秘密，成为海贼王了。不过这样的话，那海贼王可能100集左右就会完结了，也就不会带给我们那么热血的回忆了。如今东映动画正版授权的手游《航海王热血航线》也已经上线。作为海贼王的首款 3D 动作游戏，它不仅完美还原了动画中的人物剧情，甚至像东海、空岛、水之都等经典场景也都逐一完整呈现，可以说是以 3D 的视角带我们重新回顾海贼王的世界。在这里每个角色都有其独特技能，配合不同的战斗效果，还能打出炫酷的连招和爆发，游戏中特有的大招动画演绎更是进一步提升了画面冲击力。而最值得一提的是其独特的无差别竞技场玩法，所有玩家都能在这里无差别对决，就像是海贼王中的战斗从来都不是战力高低、身份等级就能横扫一切一样。4月22日，路飞邀你上船，重燃航海王热血航线。假面骑士的国语配音到底有多优秀？众所周知，假面骑士在变身时都会自带各种炫酷的音效，但在传入国内翻译成国语后，却被沙雕网友们彻底玩坏了。且有粤语版光宗耀祖狮王横空出世，西王光宗耀祖；后有方言版大橘贼注入灵魂，大橘子。而小破渣 UP 主黑雷水军的瓶子小伙更是成为了永恒的经典。牛逼，全都牛逼啊，聪明，耶耶耶耶耶耶，准备好了吗？变身牛逼轰轰的能量瓶小伙，闯奇大聪明，牛逼，老牛逼啦！所以如果这就是假面骑士的国语配音，你还会看吗？啊，辣眼剧做真我。在此之前，我从未想过一款角色扮演游戏的剧情竟能如此动人心魄。去年10月，剑网3的玩家们经历了一场堪称有史以来最大浩劫。伴随着11周年资料片《奉天正道》的上线，游戏的剧情突飞猛进，刀的玩家一个措手不及。一夜之间，少林、万花、苍剑、七秀四大门派惨遭突袭，战火肆虐，一个一个熟悉的身影在这场血色的杀戮中消失在我们的视线。但毁灭往往意味着新生，伴随着新版本《百地风云》的上线，一切迎来转机。为实现狼子野心，现在显出史诗名大败王师于襄州，朝廷决议清剿盘踞长江水路的祸患12连环坞。然12连环坞与各方反派勾结，实力早已不容小觑。所谓覆巢之下安有完乱，朝堂之外便是江湖。七秀坊叶志清邀众江湖豪杰与朝廷组成江鱼盟军，合谋围攻白帝城之际，在经历了月余的调查与准备，最终的清剿之战正式开始。这便是即将开放的全新团队秘境白帝江关。正义侠士们战备严整，一容潜入白帝城，在几经波折合力击败7位首领后，终于见到了令人深恶痛绝的终极首领公傲，却发现他同之前相比功力大涨，在公孙二娘通力相助下，最终得以成功击杀12连环坞，就此覆灭。而12连环坞的首战告捷，也意味着绝地反击的开始。江湖新秀出